哎，你还可以撑吗？感觉你越来越瘦了。啊，我过2天要出国了，你要好好保重，好不好？对你下了这么久，也是有感情的。我们行李箱整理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呢，要出国前，我1楼终于要进装潢了，所以先把所有的东西都堆在这边，然后到时候这边会开始装潢，这边上面我会装潢，非常期待。好，要出国了。
5点起床，5点了，起床，起床，现在是凌晨的5点54分，我们已经到了机场。这一次的行李呢，依然是满满的。我们其实是9点多的班机，那为什么5点多到呢？因为听说现在很多人都在报复性的旅游，所以变成早一点到，早一点挂行李。我们在里面呢还可以比较多的时间可以休息。上一次来呢也是吃林东方，那现在才6点半，所以我们也来吃林东方啊。去年也是吃这个牛鞭面，好好吃。看一下，这是半筋半肉啦，好边哦。哦，现在6点多。进来我们就先带了2只，听不得不哥说，不得不喝。他说苏格登的18年非常好喝，超级好喝，完全不辣啊，完全不辣。我们就各买1只，这几天陪伴我们，好，一起度过下雪的国度。现在已经到东京了，今晚我靠12度，我靠12度，要不要吃冰哦？冰在那里，跟上次一样啊。我今晚是，那我就用上次的饮料就可以了，档期不一样哦。我今晚到也要用。上次呢，因为那个不得不哥他那个要电他，你要喝什么？他要电他的那个 Apple Watch 的那个汽油卡，顶解小可闹困，结果我电一个啦，我电一个。然后我那个外面这个风啊，它打开了，真的有些干风，但是我来对还是掉嘎，因为刚刚在排队的时候非常的热。来哦，来嘞，塔卡热的咖啡 ，OK， 嗨，唔知你笑丢啥回？OK，好，他应该不用按吧？他应该是直接感应。要选还要选哦。但是我们是交通悠游卡嘛。OK， 那就可以了。不可以哦。那到底怎样才可以？因为我没有选预设是它。有了，不到亏啦。好了 ，OK。你月经哪个要吃冰啊？他昨天那个姨妈刚来，然后呢，现在他就刚刚一直在complain说怎么办？我这样我不能吃冰了。然后他一直摸怎么给他气啊？好了，各人走要各人搭啊，谁叫他晚上呢？昨天晚上一直在趁我打呼的时候一直丢我卫生纸。那他如果等一下在那边爆痛，跟你到了代气，中。其实我不确定我们算不算是一个寓教于乐的频道，但是呢，在这边跟各位分享一段话，一句话叫做“唔知希望”。唔知希望呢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样子。你刚刚说我怎样？唔知希望。这个叫做把握当下。活在当下，是不是？对。哎呀，跟上次一模一样的场景。哎呀，我们的阿国先生也在那边等我们呢。哎呀，赞哦！那你会吃定包呀？那你在车上睡觉吗？这个放最上面那个。我的袜子有点痒，等一下就是想要用袜子给他闻。
知道这一台啊，还有10倍望远。平常有我们到饭店了。今晚几点？2点3，现在日本是3点了吧？快4点了，快4点了，因为我的那个手表还没有同步。那我们等一下先逛一下，晚上跟那个姐姐呢，红姐姐有约，我们要去，今天是他们的结婚纪念日，所以呢，我们晚上要去吃喝喝，好像蛮厉害的。姐姐说她订了一个蛮厉害的饭店，的餐厅。我们今天住这一间，我这边我忘记要住几天了，然后住几天过后呢，我们就去滑雪。所以今天先在东京这一边啊，今晚12度，哇！好久没有来日本住所谓的饭店了。我们之前都是住那种比较居家的民宿。来这边的第一餐，我想要吃这个，然后还有这个跟这个。阿达，王师傅要吃包子。哇，那个原味的鸡皮好好，赞不绝口呢。真的，我晚上还要再来买，真的好好吃。会烂烂的吗？它那个味道我很喜欢，它有点像白卤的那个梨我汤那种感觉。啊，他们来看宠物，我生奶要真的会发抖呢。小壮壮，我追的。怎么那么可爱？壮壮是那个颜色，奶油色啊。壮壮是奶油的。这只也好可爱呀！很可爱，舔玻璃呀！这也很可爱。这种小时候就是长这样。小脏脏。这我们上次有来过，然后他们在这边买了一些猫狗的东西，这一次呢又特别跑来。这边的水果呢超便宜的，这个才台币114块左右。然后我们选了这一些，这个地方超好逛，然后它的生鱼片也很便宜，超便宜的。看到？那是什么？我们现在在日本，但是我想要分享一件非常兴奋的事情，就是呢，我被星爷点名了。我特别发在我的脸书那个 IG 上，因为呢，我去星爷那边参加了那个缘分的抽奖，然后我就被点名了。收到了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搬新家呢最好的礼物，因为我一直觉得我应该不可能抽到，但如果真的我也有想过，如果抽到怎么办？那如果能抽，像现在呢就抽到了，觉得就是一定要把它护备起来或裱框，然后放在新家一个很重要的位置。这个就是一个我不知道，我现在很难形容我自己心里面的感觉，但是真的很爽，超爽。现在这边10度，你看大家都穿这样，我全身都是汗啊，热血。你看一下现在9度，我真的给他个派，根本就冰了，疯了。看，会冷吗？
这个派。哎哎！看到姐姐，姐姐来啊！哇，充满了兴奋。而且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因为呢，今天是我们姐姐跟她老公的结婚纪念日。这是一个好日子之一，然后另外一个好日子就是，我今天被那个星爷抽中的那个春联，手写的春联。我们晚上是这边。你要吃火锅可以，还是要吃SUKIYAKI可以选。好了，到了。走吧。哇，感觉很高级呢。哦，好香哦！怎么会有我们家猫饲料的味道？好香哦！它有一个好香的肉味哦。没关系， OK， 这样可能就不带在一次毛的困这的是姐姐的先生啊，然后呢，对，然后我们今天晚上吃这个。吃到饱了吗？很棒的肉呢，漂亮。哎，你们排，你们，排，有啤酒来了。哎，你们排一排，我也要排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先干杯一下？干杯！我先放了哈。好。好了。哇哦，从最好的肉开始吃吗？对的。来呀！碰到姐姐没有不好吃的，真的。哇，那个油脂都飘出来了。对，可以。赞。对，直接放到酱料里。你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应该是放猪肉的。哦，来。哦，下了第二这种肉真的很好，好好吃哦。这肉的品质真的很好。那个你吃看另外姐姐只会带你们吃好吃的，真的。这应该算几秒就好了。对，几秒就可以，不用太熟，真的。开始。很棒哦，而且它的酱料调的也不错。黑毛和牛，不得不吃。干杯！哇，谢谢姐姐，谢谢不要这样子说，应该的。恭喜啦，恭喜！结婚纪念日。我刚才我们没有离婚呢。再签1年的合同。什么？结婚纪念日这样，再签1年的合同是什么意思？对，我们家是用签合同的。你要不要延长这个婚姻关系？每年的结婚纪念日决定要不要签合同。如果觉得 OK 就签，如果不觉得不。在脚架了。あ、旅行ですか？皆さん。そう。向こう4人は私が哇，好香哦！ああ、そうなんですね。热食烧来了啦！哇，那么香。不得不吃哦。如何下饭吗？吃坏了。但是我觉得你不要再多吃一碗饭。黑毛和牛。豆皮汤配白饭，绝配啊！对。
或者你头那种头的，好啦，姐姐你也赶快吃我平常不啦。吃饭，但是呢你们先，就这种先把它其实吃饭其实蛮不错的，他还会可以解腻。拿肉来烫。那两个是什么？哪一个？花条也假是的，麻吉，哦，这我有个个很进口。麻吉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呢这一边已经结束了，10点。你看我这个9:08，其实因为我的手表还没有对准10:08。哎，这么10:08。然后我们这边吃完了，然后在这边呢，最后还是恭喜姐姐，还有那个谢谢 Suzuki 桑，啊，谢谢结婚周年哇，今年续约成功17年，谢谢。 ，17年续约成功，续约，真的，啊，他还在工会站，你看还在公这无赢的啦，这无赢的啦，OK OK 啊，OK。哎，你们明天要去哪儿？我没有想好晚上联络好了， OK，我先回去，好不好？等下午先去一下 Disney Store，哦，好。他们要去买东西买票的。明天那个林太太跟妮娜他们要去那个迪士尼新宿的迪士尼，就是我们上次去的那一个迪士尼，然后去买个东西。那明天我们基本上没什么行程了，我们就是吃到饱睡到饱，然后现在给就这样。反正我来日本呢，我最重要就是吃东西而已，其实剩下我真的还好。一直戴口罩讲话好累。然后回去外面很冷的。 OK，谢谢。谢谢Kawasaki さん，拜拜，拜拜。好，Suzuki さん，Kawasaki，我就讲错了，拍谁？拍谁？我想到我那个。哇塞！干好丢脸。快点，美乳霜擦会让你更好睡觉。快点啊！快点，我擦薰衣草的，然后我带尤加利的给你擦。快点呐！快点呐！那你感情无说好，你来搞骗。你先擦这样，你摸手，两只手这样摸一摸，然后跟摸这里。为什么要这里？我可以摸这里。哦，可以。我可以摸脚底。可以。
哎，没有躺好，没有躺好。哇，怎样？脖子很痛，是不是？很好。